当自己的按摩师，这边酸，那边痛，免烦恼，医生的撇步报你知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介绍一个痰哦。那这个痰呢，在古时候的中医里面，其实跟我们这个咳嗽的痰它不太一样，因为痰是存在中医里面大概有几千年的历史。那其实痰呢，就跟我们说的不正常的代谢物画上等号。那我们咳嗽这边就是肺部中不正常的代谢物。另外一种，我们胃食道逆流，这个就是胃里面不正常的代谢物。另外一个，我们这个血管里面有这个血栓栓塞的地方，在中医里面称作叫做风痰，所以这就是血管中不正常的代谢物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我们这边甲状腺肿或是淋巴结肿，在中医里面讲叫做痰核。那我们今天介绍一个清全身的痰，还有一个清咳嗽这边的痰，两个穴位不太一样。那丰隆穴呢，我们会找这个膝关节一样，我们把膝关节找出来。另外一个叫外踝的尖端，外踝尖端这个地方，这边总共叫做16寸。那16寸呢，我们把它切一半，这样子量一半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摸到这个胫骨最凸起来的地方，叫做胫骨前缘。然后前缘出来2个手指，这样子叫做丰隆穴。那这个丰隆穴呢，就是清全身的痰，比如说脂肪也是我们不正常的代谢物，所以这个丰隆穴常常也来做全身的减肥用，用远远的地方直接这样子，像这个地方垂直的这样子按摩。那医师这样按多久啊？那每一个穴位，左脚按3分钟。右脚按3分钟好，其实都可以在3餐的饭后做按摩的方式。另外一个，我们介绍一个咳嗽产生的痰，这边卡的，对，取这个叫尺泽穴，是内外的中间，这边是轴横纹，中间再跟外面这个地方再取中间，这个是最简单的尺泽穴的找法。一般我们用刮痧的方式。那刮痧呢，是由上到下，近心端到远心端，这样子刮痧。肺经里面的尺泽穴，它可以利水清热，所以它可以把我们的痰清掉。那要刮到什么程度呢，医生？那刮到这个皮肤呈粉红色，像他的皮肤已经慢慢呈粉红色的。比如说疫情的时候，大家如果痰很多、咳嗽很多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常常刮这个叫尺泽穴排痰。对，它可以止咳，可以化痰。清热利湿，一般我们这个治疗疾病的时候，都在饭后的时候刮，左右2手都有一个穴位，每个穴位大概刮3分钟，呈粉红色就可以了。医师，我出痧是老痰太多吗？是，如果出痧的话，真的是比较有一些疾病的象征。那像它就是呈粉红色，这样就很好。那胃虚的呈淤血，或是这个出痧的话，表示胃虚这个肺经里面有一些热的情形。哇，所以大家每天都可以在家里面好好的试试看哦，可以自己帮自己祛痰哦。